大家好，我是幸福家园暨网络植树公益大使易烊千玺，感谢一直以来大家为绿化公益做出的努力和贡献，在此预祝中国绿化基金会乐享森林嘉年华公益活动与校园屋顶绿化项目顺利实施，活动圆满成功。想绿色，亦未来，幸福家园和我一起来，一起爱。